你好。这是我今天早上做的烤地瓜，然后可能它冷了点，然后我想给大家尝尝。热的，热的，热的，热的。你们要不要吃？来介绍一下自己。大家好，我是文林优平，今年18岁，是来自湖南的湘妹子。今天来是要向谁告白？我今天要向我的妈妈和我妈妈的男朋友杨叔叔告白，我要为他们两个人争取幸福，我希望他们能够在一起。那为什么他们的幸福要你来争取？杨叔叔刚开始对我妈妈特别好，后来我被查出了白血病，但是我叔叔他知道后，他没有离开我妈妈，还帮着我妈妈一起照顾我，然后他每天知道我要需要那些营养，所以他每天都给我变着花样的给我煲汤喝。他本来就不是我的爸爸，他却让我感受到了父爱。我从小都没有感受到父爱，但是我感受到了。但是后来他有好几天都没来看我了，后来我就去问我妈妈，我妈妈她就说他杨叔叔分手了，叫我们不要拖累他。其实我知道是我的原因的，就是因为我的病。不，你本来就已经病成这样了，